一大箱装的全都是一颗颗新鲜的海胆，布满全身的鸡翅灵活的动来动去。澎湖的马芬海胆从这个月1号到8月底开放采捕，一大早就有不少渔船出海捕捞海胆。当地渔贩表示，今年海胆的状况很不错，产量也很多。昨天晚上到现在，我一颗收45块啊。 因为量很多啊，有的地方也是一样收一颗80啊，是观光景点的地方啊。今年卖给游客的价格，依照大小一颗海胆大约卖200到400元，跟前几年的价格差不多。不过虽然产量多，但是从今年4月开始，海洋保护志工团队巡查发现，在最多海胆出没的海域就有局部被盗采的情况。更夸张的是，在开放采集的前几天，比较偏僻海域的马粪海胆甚至几乎都被盗采光了，连砗磲背也难逃。 被盗采的命运，对此农渔局表示，每年只开放这2个月采集海胆，可直径超过8公分的海胆，其他时间一律禁止采捕和贩售。若是呢，我们在潮间带查缉呢，有低于8公分的，那一样会面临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15万元以下罚金的情形。提醒民众要依规定捕捞海胆，否则不仅破坏海洋生态，也会面临巨额的罚款。TVBS 新闻陈正陈家彤澎湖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